除了我们的代言人之外，我们要把肯纳斯毕设基金会的彭玉燕彭董事长，以及我们领航基金会的蔡正元蔡董事长一起邀请到台上来，掌声再次欢迎他们。来，我们有请两位董事长，蔡董事长，好，还有一位彭董事长，来来来来来，彭董事长在现场吗？还是有事啊？来来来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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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我们的这个彭董事长也很辛苦哈，在现场要一直这样照顾我们很多的孩子，对，还要带孩子哈。来来来，我们请两位董事长都站在这边，好不好？一双鞋子上面呢都有他们各自的签名，哇哇！我刚刚米琴的上面还有特别写，要 be happy 哦，大家都要开心，会啊，一起来做公益就很开心，对不对？然后呢，玉芬的是非常热情的红色，上面还有可爱的这种泰国式绘画的大象。然后雪芙的这个是白色，而且有闪亮亮的哈。三双鞋啊，祝福大家都可以 dreams come true。好的，我们要把这三双彭董事长以及我们的这个领航基金会的蔡董事长一起来代表接受这三双鞋。来，我们先请玉芬来。好。把这个鞋子交到我们的彭董事长手上。来，等一下拍个照，拍个照。好，先拍一张。好，来，这个鞋子。好的。好，换我们的米奇。等一下，对，只有两首歌，对吗？不对，还要不要再听？还要，大家把热情拿出来哦，跟我一起来大喊 Dream Girls， 来 Dream Girls， Dream Girls， Dream Girls， 再来 Dream Girls。 好，待会我们演唱什么歌？我觉得他们晕倒了，晕了没？辛苦了，对，很辛苦。好，真的要谢谢你们的歌迷粉丝们一起来共襄盛举，再来赶快，他们期待的第三首歌。刘慧玲要美，掌声鼓励，一直都很美的 Dream Girls。
谢谢。谢谢，再次谢谢。